你好啊，东方奇。你好，我是。啊，中午好，同好久学。不见。早啊，来啊，上班呀，接上。我看了一下啊，这个多梦奇，you didn't pass me from lesson eight to lesson ten. If you finish, please pass me quickly, okay, 多梦奇。Because this week, Friday, I will submit your score. So now you have time. Do you understand me, 多梦奇？Yes. Okay, from lesson 8, lesson 9, lesson 10. Lesson 8, only copy text 1. 好，今天 first let us finish lesson 10, fix the text 1, and then reading text, and then continue to study text 2. 只要你俩就可以了。来吧，不知道一会儿还来不来人啊。先 first finish text 1。Please open your book, text one 啊，就差最后一段了啊，我记得是。Page 116，last。Last paragraph 啊，上网找到，你看啊。红俊，你看得见这个 PPT 吗？是大个的吗？小的，老师，这是小的。等一下啊。现在呢？现在是大的，老师。行了，好了，多梦奇，please copy 啊。然后红俊帮我看一下这个泰语的翻译啊。来，多梦奇 copy 拼音。Finish 多梦奇。No。红俊呢？这一段泰语，插播行吗？什么问题？如果实在是有个别词弄不了，就大意就行。
Finish. 好，东东奇 police read Chinese. 唱完找到摊主地计算器，你也能很容易地计算出自己的碳排放量。少开一天车，少坐一次电梯。 多用电子邮件和 MSN， 少用打印机，离开或者休息时关上电脑，这些都是减碳的生活方式。只有控制二氧化碳 的排放才能拯救地球。我们也应该像减碳达人那样，每天问问自己：今天你减碳了吗？好，OK啊。这也是啊，什么上网找到碳足迹计算器。 I think that is like APP， 就是 one kind of APP about this。 来，我们先看一下英语啊 ，English OK，finish， 好啊，来它是，不是这，对，就这个啊，好啊，你 actually 上网找到碳足迹计算器，calculator， calculator 是计算器对吧？就是上网 online to find this app， 实际上 actually I think that is app。 This APP name is 碳足迹计算器。计算器 is calculator. 碳就是那个 carbon 那个 C 懂吧？足迹就是footprint， 就是你怎么着弄的？红俊你会吗？翻译成这部分。上网找到碳足迹计算器，查 internet 啊 calculate carbon。 行了，就是这个，让我想到了减肥的那个 APP， 就是现在好多网上都有那个什么 lose weight APP， 还有其他的什么那个 exercise body APP， 就类似于那个吧，吃多少还输入热量，然后帮你减肥，就类似于这种，我觉得是啊，红俊你知道吗？你们男生都不减肥的吧？就是我们女生知道网上有这种 APP。 你们都不用吧？有在抖音刷到过有这些东西，但我是没有用。对，因为你们男的基本上都不用，像我们女的就绝对会用，就这种的。我也曾经用过，但是后来我不用了。
然后, do you understand the 科目几, this one? Yes. Next, 你也能, you also can very easy to calculate, 计算, calculate, 计算出自己的碳排放量, 就是 you also can use count the number, 数一下这个, calculate. How about you? What about you? 就是你自己的那个, use this 碳足迹计算器。 红雀，你翻译到这个句号这儿。你也很容易的计算出自己的碳排放量，透过什么？碳酸 polymer carbon polymer gun by carbon condoing 套来。 Do you understand the 问题? Yes. Now next is for example. For example, what is the for example? 这些啊, stop here. 开车 is drive the car. 一天 means one day, the whole day. 少开一天车 means maybe before every day. One week, 7 days, every day you drive the car. But from now, maybe you can drive the car 6 days or 5 days, like this. And 少坐一次电梯, 坐电梯 is take the lift, 电梯. And 一次 means one time, 少坐一次电梯, 就是 you don't need to take the lift every time. Do you understand? 那你就爬楼呗, 实际上就是, step by step, upstairs, downstairs, but cannot use the lift. Next, 多用电子邮件, you can use email and MSN. Don't use or least use print, 打印机. 多用 email, 少用打印机. 多用的是这个 email, 少用的是这个打印机. Next, when you want to leave or rest, please turn off your computer or laptop. It means when you open or turn on your computer or laptop, you will work, right? But if you don't work, stop working, please close or turn off your computer or laptop. Like this, all of this is the lifestyle. What's the lifestyle? 减碳, can reduct the carbon. This. 红俊能翻译一下少开一天车你知道生活方式吗？少开一天车，少坐一次电梯，卡了哪一弯呢？那肯定哪一？ 少坐一次电梯啊！那肯定哪一行呢？多用电子邮件和 NSN， 拆 email 来 NSN boy， 少用打印机，拆哪一坑屏？坑屏拆呢？离开或者休息的时候关上电脑。Don't off by the wall， 为了怕，闭框。 这些都是减碳的生活方式。他们那个可为干空了卡本。Do you understand the 东西 ？Yes. 哎，好，那我 let us look at this 啊，少开一天车。这个我觉得还能理解啊，就是少开一天车。This one。再等一下，不用这个吧，换一个。少开一天车。 但是这个少坐一次电梯呀、啊，有的时候我觉得就很难啊。如果你坐的，那我家住就11层、12层、28层，我少坐一次电梯，我怎么爬上去是吧？就是也行，为了锻炼身体我爬上去。那你说那老人家呢，小孩呢，对吧？但我觉得这个少坐一次电梯吧，应该有点条件限制，5层，哎，6层左右吧。
可以试一下走楼梯。但是十层往上的我觉得可能真做不到啊。然后还有呢，多用电子邮件和这个少用打印机。多用电子邮件肯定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这个少用打印机啊，这个我觉得它还是很绝对。就是如果你需要打印出来一些文件，那你不得不打印，那工作要求或者让你用文件，那你怎么可能少打印呢，对吧？然后这个休息的时候关上电脑这个倒是可以啊，这些等等的。但是这个少坐一次电梯和少用打印机这一点，这两点我真的是觉得 in our life very hard, very difficult to do this. 你觉得呢，胡娟？老师，他说的这么讲就干脆不剪了，这趟我不剪了。这么讲究的话，那我不剪了，真的。哎，其实我倒是觉得爱护环境倒是可以从人人做起，是吧？其实你说就这个减碳真的很难，就现在 it's very hard 啊 to reduce the carbon。 你看那个商场哪个不用灯啊，对吧？就是那种的。然后你任何的那种打印的小票，吃饭人给你的收据，这不都是那样子的吗？真的是太难了，太难了。还有这个电梯，这个太难了。少开一天车，这个中国那边限号，对吧？可是你知道吗？中国限号以后，好多有钱的家庭他买两辆，然后上两个牌，一个是单号的结尾，一个是双号的结尾。135用这个号，246用那个号的车，然后反而多了一辆车。就是这样子，周六日不限行，就是这样。在中国有钱人家，没钱人家连车都买不起，然后就不用，根本就不用减碳，人家就公交公共系统出行，地铁公交车都是这样的。那你说这个少开一天车都是有钱人，我觉得啊，哎，真的是。好 next continue 啊。好，只有控制二氧化碳的排放才能拯救地球。就是 this sentence means if you want to save our deserts, you just one way control the CO2. 哎，红娟试一下这句。只有控制二氧化碳的排放才能拯救地球。偏开扩空 carbon dioxide, 偏开扩空我卡本带我塞阿姐唐爱吹的唐肉带好啦、Do you understand 多梦琪 Yes. But in my opinion, save our earth not only just control CO2, but also we can do other things. 这你觉得呢？就不是说只有控制二氧化碳才能拯救地球，而是拯救地球不仅仅只有控制二氧化碳，我认为是啊。那还有别的那个河流污染，就你看那些就是没有直白点吧，就是没素质的，或者是那些人随便扔烟头的，然后喝完东西饮料，垃圾桶就在旁边，他就不给你扔里头，他就给你扔草丛里外头，增加人环卫工人的负担，就这种的，我觉得就是教育的缺失，或者说老师也教育了。你说哪个老师不教育环保，他就不听，他就有那种人，你知道吗？就没辙，还是素质问题，他永远都有。我不知道你见过没见过啊，我见过反正。然后这个，所以说拯救地球爱护环境，这些不是只有控制二氧化碳，还得提升教育，提升教育有的时候都没用，还得看这孩子这个根儿上。如果是孺子可教型的，怎么教育都行；孺子不可教型的，你怎么教育我觉得好像都没用。就有的小孩真的是骨子里的那种，不知道是家长基因带的还是就是这么个人呀、啊、还怎么着的，其实说什么都没有用的那种，真的有。你觉得呢？我觉得是这样啊，我不知道你周围有没有这样遇见过这样的小孩或人啊，大人也一样，成年人也是，没素质的多了去了。你遇见过吗？嗯，老师，这个肯定是有的，但是一般来说我也不会去说什么东西。就是有一点就是为什么呢？就是你看到别人扔那些东西的时候，是吧？我一般会考虑，一般为什么说我不会去
制止他，或者去说，哎，讲他为什么不能这样子，为什么？没用的，老师，你看他像他们这种人，真的，一大部分人也有这些，不，像这种人也有一部分人是这样的，也有一部分是讲环境那种，你讲也没有用，不讲也没有用，那干脆你还不当看不到这样。再说了，说句不好听的，四枚原子弹同时引爆，地球就爆了，讲那么多干什么？大不了就不活了，真的是。行吧，行吧啊，我们就管好自己就可以了啊。下一个啊 ，next sentence， we also should study 减碳达人。那样每天问问自己，今天你减碳了吗 ？Like this 。哎呀，我就觉得应该换一下，今天你管好自己啊，你今天自己有没有跟自己比，有没有进步啊？层次有没有提高啊？气场有没有加强一些啊？素质有没有高一点点？来，那红俊，你帮我把这句翻译一下吧。我们应该像减碳达人那样，每天问问自己：今天你减碳了？破闹钟敏感，不消餐落卡本，不跳餐落卡本，糖多因，瓦瓦尼特落卡本一样。王老师，好啊，这句话就是we also should study for 减碳达人 like him every day. Ask ourselves today, do you reduce carbon like this? Do you understand 这问题 ？Yes. 好啊，那我们看一下啊，那 look at my question 啊。我们可以怎样做去减碳？就是 in our life, how to do we can reduce the CO2? What is the 减碳的生活方式？段梦琪。小孩一天时假作你是电梯多用电子邮件和 MSN 少用打印机离开或者休息时关上电脑哎对对啊好 Now please open your book page 118 page 118 there are five sentences here 啊True or false? 对不对 Now please do it. I give you 2 minutes.、Later, let us do it together.
我突然想，那要是这样的话，那爱迪生岂不是罪过大了？因为他发明了电灯啊，所有的那个人们就从此用上了电，然后二氧化碳就开始了。当然也不能这么说了，爱迪生还是造福人类的，只是人类这个太贪婪，过度，什么都过度，过度开垦，过度污染，把那个大自然自我净化的那个周期啊，不顾人家，有一个周期嘛，对吧？他不管人家，真是就有的时候就想想，万事万物它是有个规律的，你偏要逆天而行或打破这个规律，那将来一定是自食其果类型的。但好多人没有用嘛，对吧？特别是对于开发商啊、商人啊这一类的，利益才是最大的，就不顾别人。哎，你有没有听说过中国什么有一个什么什么草莓培育出来的特别贵，然后那帮家长就给自己的家的小孩去买，结果呢，就是专家把那个这种草莓化验了一下，里头全是超标的那种毒素毒物，等于说你给孩子买吃也是害人家。说什么这种草莓这种东西什么经过精心培育呀、啊、或什么的，结果都是毒的毒草莓。哎呀，我看了之后，我知道之后，我真的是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然后把那个土地，对吧，给弄坏了，种一样就是山羊只吃草的前半段，根儿它不吃，所以那草还能长。然后但是绵羊它是连根儿都一块吃，可是人们为了薅取绵羊的毛，就大量养殖绵羊，结果土地沙化，因为绵羊把那个根儿草从连根儿它都给吃了，所以草地就没了。但是人要的是羊毛啊，就是绵羊的毛嘛，就那种的。然后结果的环境就恶化了，就等等吧，就净干这种愚蠢的事情，净干这种事情。哎，想想反而是我们古代，就是所有的古人还对大自然有点崇敬之情，是吧？还根据我们的二十四，就是一个节气嘛，还有一些什么谷雨啊，什么露啊什么的那些。哎，我现在有时候想想，古人那么聪，还是古人好，聪明啊，知道顺应自然，也没有现在这么多的仪器，但是也很聪明。还知道顺应天意等等的，你再看现在，我觉得都好多事儿都是干的逆天而行的事情。好的吧，是不是我太绝对了呢？是不是我老看阴暗面，我老想的是这方面？老师，这个我没办法做评价，因为顺天而行、逆天而行，这个有点，有点让我直接走天涯的那种感觉。不是，我就是觉得，就是有点，我认为是对的，就是说，反正地球到时候会有一些自然灾害什么东西，其实也是他自己的一种清洁吧。说句不好听一点，啊，我是这么认为的。要我说，就人们少吃点肉，就能好一大部分，好50%至少，就是可以吃肉，但是少杀点儿，别那么疯狂的杀动物那种的。我觉得就因为弱肉强食，就是那些凶猛的也吃小的嘛，这是自然规律。但是如果你滥杀、过度捕杀等等的这种的，就不好了。就我觉得只要把人们把吃肉降低50%，自然这个都会好，全世界都好，至少50%。好的好的，我是这样想的。孙梦琪飞面是 page 118， please read number one。 孙梦琪，全球气候。全球气候指与各国政府和减碳达人有关。OK， 洪俊，你帮他翻译一下这句话。这个老师，你屏幕还没有跳，然后我没有跳，因为我没有把这个打在屏幕上。等一下，老师，我政府，我有点忘。Government 就是政府那个版是吗？这么起 ，government 帕萨泰的这个 how to say？ 拆了它版吧。
政府 ，pasa English government， pasa Thai how to say 东西。那他吧。我觉得他可能不懂 government 吧。那他吧。对对，那就是对，那就对。全球气候，各国政府和减碳达人有关。阿嘎唐肉偏开，叫嘎。รัฐบาลทุกประเทศและผู้เชี่ยวชาญลดคาร์บอน完了完了对吗东方企业对我不对不对哎 yes 啊不对 wrong why not just only 就只与各国人 it means for everybody everybody have the responsibility 啊 number two please read number two我们每天做的件事情对全球的气候对全球的气候和 environment 环境稳定每天的影响哎红俊帮他翻一下第二句好的，我们每天做的事情对全球气候和环境没有什么影响。冷气破了，长途弯，没得脚杆，阿个糖肉来，是怕为冷。对不起、啊、，Do you think 对我不对？不对，哎，不对啊！但是我们每天都太有影响了啊！好，那就是对不起，吃了一个。吃一个汉堡会 ，New word number ten new word 会排放大约3.1公斤二氧化碳。哎，那红俊翻一下第三句。吃一个汉堡会排放大约3.1公斤的二氧化碳。กินเบอร์เกอร์หนึ่งลูกประมาณปล่อยคาร์บอนไดออกไซด์คาร์บอนไดออกไซด์ประมาณ3.1กิโลกรัม。东方奇，对吗？对啊，对啊。This is in our book sentence number four， 减碳达人张扬前。减碳达人张扬勤每天都在博客上记录他的碳排放量。哎，红俊翻一下这句话。减碳达人张扬前每天都在博客上记录他的碳排放量。铺跳餐 low carbon 张扬前出版特ปริมาณการปล่อยคาร์บอนของเขาตัวเองอยู่ที่เนาะทุกวัน好，那东方奇 please read number five。想坐电梯可以减少二氧化碳的排放量。哎，红俊翻译一下。นั่งเครื่องเล็กน้อยสามารถลดสามารถลดปริมาณการปล่อยคาร์บอนไดออกไซด์ลดลงสามารถลดลงคาร์บอนไดออกไซด์不是，少坐电梯可以减少二氧化碳的排放量。坑里来撒嘛落弄，玻璃门干白 carbon dioxide， 是这样子。对吗，东方奇 ？This sentence。对啊。好 ，next 啊 ，look at 118 to 119。I read， you just read Chinese is OK 啊。If you don't know how to write Chinese, write down 拼音 also OK 啊。
Part one. 全球气候变暖就是由于二氧化碳过度所产生的温室效应引起的. Please write down 过度. Now next up, 别以为全球变暖与自己无关。我们在生活中做的每一件事情都会增加二氧化碳的排放。OK 啊 ，Page 118。那 Paragraph one 一个数的 write down 过度 ，write down 拼音 is OK 啊，过度。Next Paragraph two first write down 无关 ，second write down 排放。OK， 好 ，Next Page 119啊。用碳足迹计算器就能很容易的算出自己的碳排放量。So please write down 足迹，碳足迹计算器 in our sentence, in our book text one, have the sentence. 足迹 write down 足迹。好 ，next， 现在已经出现了很多项张扬前进的减碳达人。有数的 write down 减碳达人。OK 啊，他们不仅在博客上记录自己每天的碳排放量，也在生活中努力的减少二氧化碳的排放量。有数的 write down 记录 new word 啊 ，16 啊。这个减碳呀、足迹呀 ，you can find 啊。好 ，last paragraph， 少开一天车，少坐一次电梯，多用电子邮件 MSN 等这些工具，少用打印机和传真机，离开或者休息时关上电脑。Last paragraph， one you should write down 电梯。And next, you should write down 这些电梯 and 这些 Do you understand that? 好啊 ，OK. 好 ，this period finish. See you soon. Later, please come back. OK. 好啊 ，Today have two periods. Thank you for listening. See you soon. 拜拜，一会儿见啊，拜拜。